得了，吓死人了！这不是台风，是江西赣州的断式强风。23日下午至晚上，赣州遇断式强对流天气，狂风暴雨夹带冰雹，瑞金最大阵风达10级，吹到广告牌，堪比台风登陆。女都群星演唱会在狂风暴雨中开唱，现场的朋友就问你嗨不嗨？哇！水了。哇嘞！倒了，我操了，操！这个水这么大，开到了，老天爷又要出来收人了。那个，你看那个，一阵大风过后，整个县城一片狼藉。人类在大自然灾害面前是如此的渺小。
就是他们还往前开，就这中间还往前。外边菊花台已经很严了。看水大不大？好，来这儿啊！好了，好。太葫芦临潼夜站过了，再走了啊，一共有几辆车间呢？都绕一下吧。
22时45分，郑州市气象台发布航空港区暴雨红色预警，3小时测得累计降雨量96毫米，部分低洼路段积水，道路成河。这是河南的雨泉下在郑州，郑州的雨泉下在港区，航海路真的可以航海了。收到暴雨红色预警，应尽量避免外出，路况不明区域不盲目涉险通行，安全第一。郑州又淹了，你看这个路啊，又成河了，开车如开船一样。哇，看这个车，刚才呢有一辆，看这个小轿车啊，看这小轿车是不是如同在水里面开船一样感觉？看这个轿车，哇，车灯都已经淹了，哇，你看，刚才呢有一辆车直接都熄火了，司机在水里面推车的，哇，你看这个，看这位师傅啊，在里边腾水的，哇，郑州水城，哇，看这里如同在河里边开船一般的感觉，谁能体会到呀，老铁们？哇，看这个大货车，已经把半个轮胎都给淹了，那个大货车，哇，这边，哇，这就是目前的郑州的路况呀。